我觉得这很正常啦，就是这么多人在投工作，没有回应，没有上，不代表你有问题，只是目前不符合他的需求。我觉得还是不得不再重申一次这件事情，对未来茫然，我觉得是就是每个人都会有，一定都会有的。但我觉得只要没有愧对于你自己在做的这些事情，比如说你在进修你自己，你在学习东西，你在让自己的生活每天过得更好，我觉得不要愧对自己在过生活这件事情的想法上，我觉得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。就是因为以我个人是算是也是创作者，然后也是结案，一定我在这个数十年间也是经历过无数的低潮，所以但是在 难过是一定会有的，但是不要陷入到那个状况之内，就是其实还是有很多很多的可能性。我觉得这个重点就像是圣杯五要告诉你的，你现在目前看到觉得对未来有点茫然，然后没有消息还在等回应，就像是你眼前的那三个倒下来的圣杯一样，但是你可能没有看到的是后面还有两个是站着的圣杯这件事情。就是我们都很容易会陷入看到失败跟没有成就、没有成功这件事情，但其实或许这只是眼前的这些东西，其实旁边还有很多事情是在萌芽、是在发生、还在等待时机的。就是我们应该要用更多，我们应该要转个身、换个角度、换个方向、转个方向，每次都是走这条路。或许今天就走右，今天就选择右转，今天选择左转，或者是回转之类的。我觉得这个其实都是不一样，会看到不一样的东西啦。